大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咱做伙来看到这字就是孤，无辜的孤。孤本来意思就是罪过过失，像咱讲无辜，意思就是无唔对，无过失，煞去伸到拳头皮。另外，这字孤嘛有亏欠，歹意思，像咱讲辜负，就是亏欠别人。另外，有人说孤，像古早一句话讲，孤显形比颜值，汉之谦比虚气。意思就是讲，甲无价值的物件摕去比有价值的物件。带大家做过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无辜，意思就是无做清白的；第二个词读做辜负，代表讲违背人的好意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你唔通对父母讲话遮大声，唔通辜负恁父母对你的期待。这件代志因是无辜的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，孤提供予大家参考。